大家好，我是美味小姐小刘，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下我们陕西韩城人几乎天天都吃的面食，我们当地人称它为燃面。洗点青菜，再准备一些青辣椒和西红柿。辣椒稍微切大点，西红柿切小块，葱花、蒜末，往里打四个鸡蛋。稍微加点水拌匀，锅里倒适量的油，把搅匀的鸡蛋液倒进去炒下，鸡蛋炒好后捞碗里，油锅里放入花椒和八角炒香，炒出香味后捞出来，葱花和蒜末倒进去爆香，倒入青椒翻炒，加点生抽，再倒入西红柿翻炒至出水，倒入刚才炒过的鸡蛋，加入盐，面条煮好后捞出来，把刚才炒的西红柿蛋浇在面条上。好了，今天的燃面就做好了，吃的时候可以根据自己的口味加盐、油泼辣子、醋。朋友们，喜欢我的视频请您关注分享下，咱们下期视频见。